今天这个太大了，我也不知道是哪一国的，反正就这样吃呗，对不对？天天跟咱老铁要双击，咱老铁双击也不是白给了，为了你们的双击，我今天拼了啊！老妹儿芥末，我自己弄吧。双击啊，老铁！吃小的不给双击，吃细的也不给双击，不吃也不给双击。铁子，今天来个，哎呀妈呀，大的！你要呲我干什么？别呲我呀！你跟咱老铁要双击，撒点辣椒面儿，吃这个对吧？必须料得放足了。咱铁子能不能给我双击？哥们在上面，一直一下就行了，够了！老铁给我双击啊！看到没？今天来一只加州棒啊，加州的，哥们说这是加州的，哎呀，必须给它来点这么大，对不对？必须给它精致一点，不然不浪费了嘛，这不？哎呀妈呀，挤多了，完了挤多了，我的妈呀！双击啊，老铁！咱家老铁说了，我吃再尴尬的东西，就算再有点喷干啥呀？说不验都不给双。我就一听说我要咬它了，还来劲了，还是不是？今天我为了咱家老铁，我得把它咽下去啊！我少放点，不然会出人命的。双击啊，老铁！真香啊！双击啊，老铁！